大家好，我是萨姐。相信不少刚刚入坑的烘焙新手分不太清楚古早蛋糕、戚风蛋糕和海绵蛋糕的分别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3种蛋糕在功能、制作和口感上到底有什么不同。蛋糕制作的配方在视频下方的文字描述区里，视频最后我也会把不同尺寸的模具所需要的配方比例写给大家。从功能上，戚风蛋糕由于太软，承托力较差，一般适合做有简单水果装饰或者插牌的蛋糕。海绵蛋糕承托力较强，适合制作奶油霜或者翻糖蛋糕，可以做比较复杂的蛋糕装饰。而古早味蛋糕基本上就是裸吃的那种类型，不需要加任何奶油或者装饰。蛋糕的制作方法大同小异，但却各有不同，所以做出来的蛋糕口感会有明显的差别。先来制作古早味蛋糕。都说古早味蛋糕其实就是升级版的戚风蛋糕，我觉得不无道理。基本操作和戚风蛋糕类似，但古早蛋糕需要用烫面法和水浴法来制作。先来制作烫面，将植物油小火加热到70到85度之间，如果用微波炉加热的话，这个量大约50秒左右。面粉过筛和热油混合，合适的油温和面粉混合之后，应该是这样流动的状态。如果油温过高，面粉就会烫成厚厚的面团。加入冰牛奶搅拌，很快面糊会变得很粗糙和成团，不用担心这种情况，非常正常。加入蛋黄乳化之后就会变得非常的丝滑。用3枚60到65克左右的鸡蛋，分离蛋白和蛋黄，每加入1颗蛋黄就充分搅拌均匀。等蛋黄全部加入之后，蛋黄糊就变得非常的顺滑。如果你的蛋黄糊比这个状态要厚，可加入少量的牛奶稀释一下。大家都知道古早味蛋糕又湿润又绵密，蛋白打发只需要到湿性发泡，滴入少量的柠檬汁，可以让蛋白霜更加的稳定。如果对于蛋白打发控制不好的话，可以仔细学习我的一期视频蛋白打发中的要点。先中高速将蛋白打成很多粗泡出现，然后加入1/3的细砂糖，继续中高速打发。等蛋白霜开始出现纹路，就可以第2次倒入1/3的细砂糖，改成中速，直到提起搅拌头，蛋白霜出现软软塌塌的不太成型的大弯钩状，倒入余下的糖，改成低速搅拌，提起搅拌头，蛋白霜出现比较坚挺的大弯钩状，即湿性发泡。这就是古早蛋糕所需要的蛋白状态。现在来混合蛋白霜和蛋黄糊，这个步骤很多朋友手势不对，就容易造成蛋糕糊消泡，蛋糕发不起来。我们先将1/3的蛋白霜和蛋黄糊混合，新手我建议用打蛋器来搅拌，由下往上翻搅，形成一个直立的 O 字形，直到见不到蛋白霜，就倒回蛋白霜里，用同样的方法翻拌均匀。最后用刮刀再将打蛋器触及不到的地方翻拌一下，彻底看不到蛋白霜了，就说明翻拌好了。翻拌的过程中，如果看到有气泡不断的破裂，或者蛋糕糊慢慢变稀，都是消泡的表现。6寸的模具里垫上烘焙纸，方便脱模。4周的烘焙纸要高出模具2到3公分。蛋糕糊倒下时好像绸缎般顺滑，就是蛋糕糊最佳的状态。大约8分满，轻震几下，消除蛋糕糊里的小气泡。因为古早蛋糕追求低温烤制，表面不开裂的效果，所以活底模具必须用锡纸包裹好，防止水进入模具里面。我包了足足3层，放入了一个大一点的烤盘里，加入500毫升左右的冷水，放入预热好140度的烤箱中下层，先烤制50分钟，然后再升高至160度烤制10分钟上色。出炉前用手轻按蛋糕中央，如果表面没有弹性，说明中间位置还没有烤熟，需要在低温烤制10分钟左右。取出马上脱模，非常抖臀的效果。古早蛋糕放凉之后表面轻微起皱是非常正常的现象，所以大家也不用过分纠结。接着我们来做戚风蛋糕。
都说戚风蛋糕会把你活活气疯，其实只要掌握了技巧，戚风蛋糕并不难做。6寸的戚风，我一般只用2个超大号的鸡蛋就可以达到满模。所以说戚风蛋糕的膨胀程度是3种蛋糕中最厉害的，当然不成功的话，塌陷也是最厉害的。分离蛋白和蛋黄，碗里倒入牛奶和植物油，油浮在牛奶表面，通过搅拌进行充分的乳化，不再油水分离。分2次过筛低筋面粉，用 Z 字的方法搅拌见不到干粉，这时应该是比较厚的面糊。分2次加入蛋黄，搅拌后面糊是缓缓流动的状态。打发蛋白的前面步骤基本与古早蛋糕类似，我这边就加快速度，提起搅拌头，比较坚挺的大弯钩状，即湿性发泡。古早蛋糕到这个程度就该收手了。做戚风蛋糕，我们需要继续打发，加入余下的糖，改成低速搅拌，直到提起搅拌头出现直立的状态，就是干性发泡。蛋白和蛋黄糊混合的过程基本和制作古早蛋糕的完全一样，一手翻拌，另一手反方向转动碗，可以让蛋白霜和蛋黄糊充分搅拌均匀。这个手势我强烈建议大家多多练习。有些朋友制作出来的戚风蛋糕有布丁层，就是蛋白霜没有充分和蛋黄糊混合导致的。戚风蛋糕的爬升是靠附着在模具壁边缘来完成的，所以用不粘模具的话，就会导致蛋糕爬升不够。用这种戚风蛋糕的专用铝制模具，不需要垫烘焙纸或者抹黄油。戚风蛋糕的蛋糕糊会稍微厚一点，所以倒入6寸模具里是缓缓地流下，大约6到7分满的样子，轻震一下，去除气泡。放入预热好140度的烤箱中下层，先烤至40分钟，然后再升高到160度烤至5分钟上色。出炉之后要摔一下模具去除热气，插竹签看看蛋糕中央是否熟透，然后马上翻转放凉，等完全放凉大约1个小时左右。如果不等完全放凉就着急脱模，很多时候就会造成中间收腰。可以看一下脱模后的模具，其实戚风蛋糕就是依靠附着在模具壁和底部来完成的。如果底部和模具壁干干净净的，那蛋糕基本不是底部凹陷，就是回缩的厉害。现在来做海绵蛋糕。传统的海绵蛋糕只有3种原料，由等量的面粉、糖和鸡蛋组成，但是做出来的成品口感实在有点差劲。经过不断改良，有了现在的配方。一般来说，制作海绵蛋糕需要用常温的鸡蛋，因为鸡蛋液需要隔水加热到40度才是最容易打发的状态。用3枚大号的鸡蛋，60到65克左右，隔水加热到40度左右。同时将黄油和牛奶隔水加热到60度，直到黄油融化，关火继续隔水，保持这个温度。将糖倒入鸡蛋液里，高速打发大约2分钟左右。这时空气大量进入蛋液里，形成许多大的气泡，体积也会迅速变大，然后就可以转成棕素。大的气泡慢慢变小，变得细腻起来，用搅拌头划一个8字，会慢慢的消失。这时就可以转成低速。低速搅拌时空气很难进入，所以体积不会再膨胀了，但鸡蛋里的气泡经过低速搅拌会慢慢分化变小，显得非常的细腻和有光泽。提起搅拌头再划一个8字，不会消失，说明鸡蛋已经打发好了。面粉分2次过筛加入，可以看到面粉是浮在表面的，如果倒入面粉后往下塌陷，说明鸡蛋打发太软。轻微的消泡是非常正常的现象，用手动打蛋器进行翻拌，可以减少大量消泡的几率。由底部提起打蛋器抖一下，让面粉散开，然后再往下反复翻拌。搅拌好的面糊应该完全见不到干粉和小颗粒。牛奶和黄油混合液最佳的温度需要在60度上下，温度太高会破坏面糊的稳定性，而温度太低，黄油倒入面糊中容易导致消泡。取少量的面糊，与牛奶黄油混合液搅匀，
然后再倒回面糊里，依然用翻拌的方法搅拌到完全均匀。测一下蛋糕糊的温度，最佳是25度左右。在这个温度下的蛋糕糊气泡不容易被破坏，才能烤出蓬松细致的海绵蛋糕。6寸的模具里垫上烘焙纸，方便脱模。四周的烘焙纸要高出模具2到3公分。轻震几下，也可以划圈去除面糊里的小气泡。放入烤箱中下层150度烤40分钟，然后调至160度烤5分钟上色。出炉后的海绵蛋糕马上脱模散热。现在3个蛋糕都做好了。由于海绵蛋糕含有黄油和较多的糖，所以颜色较深。戚风和海绵蛋糕都十分蓬松柔软，古早蛋糕比较湿润，所以不敢大力的揉捏。切开看看里面，戚风和古早的组织都非常的细腻，相比之下，海绵蛋糕就会显得扎实一点。古早蛋糕比较湿润绵密，入口即化，适合裸着吃。戚风蛋糕松软细腻，比较轻盈。海绵蛋糕是3种蛋糕中用料最多的，蓬松柔软，蛋香浓郁。整体来说，口味各有千秋。我把3种蛋糕的配方做了一个比较，大家可以对比一下。另外，对于不同尺寸的模具，配方如何调整比例也列在了最后，希望对大家有用。我是萨姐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有问题也可留言给我。其他视频请进入萨姐的南腔北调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